活去了。哼，今儿干啥活？今儿挖出根子。今天吧，现在挖出根子栽树。干完了，不仅砍树，我们还栽树。但是不让录像啊，一点大伙也看不着了。人家涉及个人隐私的事，猴哥也不能干，一点都不能录，因为这干着活就告诉猴哥不让录像，所以大伙看着猴哥录像啊，都是经过主人允许的，猴哥才录的。这个没允许的，咱们不能随便录像，这是非常讲究个人隐私的。好了，大伙看这两天猴哥可能干活少，有的人家就是不能录像。好了。这点心是一个球队的标志，微波炉加热以后，标志没了。航母过来干啥？那你让搁这吃得了，我排骨炖豆角。咋都行。航母过来干啥？给大姚整点吃的。整啥了？炖点。奶奶给你整啥了，儿子？炖点牛肉，搁西红柿，吃点肉。你这又喂大孙啥呀？李子。儿子爱吃吗？奶奶喂你这东西啊，酸了。他这几天他难受，嘴没味儿。愿意吃这酸东西，你看老一辈人吃啥东西都得有个道理啊。刚才还吃虾条的，嗯，吃好几根儿。对，吃点啥都行，尝尝。咱们小时候吃的那种零食，赶明就吃辣条呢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还挺爱吃奶奶给你整东西啊。我尝尝这小李子，哎，小李酸甜。你也尝尝，嗯啊，大家都吃，大家都吃。冰箱里有西瓜啥的，吃。你看大孙儿枕子是不是消了？消了，真好。嗯，真好。来，那喊啥？给我看看，看给下点面条，下点馅面。我来整吧，我来整吧，歇会儿。不用整，你一会儿你可你俩看看，我敢看。来，消不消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真香啊！哎呀，来，还有口肉，他吃啊，吃爱吃啊，他现在有点吃腻我做的什么粥了，啊，有肉味儿吗？肉味儿有肉味儿，对，哎，然后还有咸蛋味儿，哎，啊，安格斯牛仔骨哦，还有骨头还补钙，你看一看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大孙儿，哎呀，爱吃，有点稀了哈。对，有点稀了，可能得放一整条。你这笑的，哎呀，开心了哈！要玩的，又要玩点什么了？手里啊，给你家拿个什么东西玩？又来到我妈这儿吃饭了。又来到吃饭来了哈，排骨炖豆角，可多了，你看，东北油豆角。东北油豆角，我去录像，爷爷好像又买东西了。老爸，你这从哪儿搞啊？不是玩意。你又给大孙买啥了？买个这个玩意儿。哇，我这个好酷啊！迪迦奥特曼吧。这你们拿去玩吧，他玩不了，我不会玩这玩意儿。哎，亲爱的，快过来，这个老酷了，快过来玩。老多游戏了。多少钱呢？不便宜吧？这游戏老多种了。大姚，小的挑老多种游戏。那你爷爷还给你买大玩具车，你要不然让爷爷给你拆去玩？车现在玩不了呢。这好吧？哎，弟弟，你看这还可以强亮。哎呀，看，大姚，这可以老亮，看，一直亮着了。哎呦，这大林你俩玩，这玩意挺好玩是吧？小游戏机，几十给大家展示一下，这几十种游戏，一拽一拽，真的可以玩的游戏，好多种游戏。哎呀，整奶奶推溜溜去啊！哎呀，嘿，这一瞅，这一瞅。就想坐车呀，嗯，嗯，好嘞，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一届的他特别喜欢这个车，哎呀，看奶奶咋不走了呢哈，停那儿了，哎呀，啊，奶奶，奶奶，高兴了哈，哎呀。这开心了哈，这回好了，身上这个红疙瘩也消了。看一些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都关心你呢。爱护大姚，听说大姚不舒服了，大家都问候你呢。哎呀，
哈哈，哎呀，大姚特别喜欢这个车。哎，哦，你看，哎呀，这是爷爷干活客户家的车，客户的叔叔阿姨给的。哦，哦，哎呀，哎呀，你看美的。不就蹬就好了，自己会蹬。他腿还不够长呢，腿不够长。啥扫地？你去吃饭吧，我看。我还戴个帽，你瞅瞅。我啥都用，不是蹬扫不行。你这灶台有了，爷给爷烧烤。大厨呢？啊。大厨。为娃娃爷给你做个大锁灶。哎，爬索道，这时候上那时候，你看爷净给整你，让你玩那些激烈的，还整索道呢。蜗牛羊又死了，哎呀，看这花开了，看，这都是猴哥干活客户不要捡的，回来栽上就活了。哎呀呀呀！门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捡了，树翻了就翻脸，这顶门，顶门，顶门，哎呦呦，哎，树翻了就饭喽，这饭饭了，大姚吃饱了。吃的牛肉面条，满满一大桶。那边刮秧为啥死呢？都咋回事？就都放出来得了呗，往那个里再放点儿，这里头能不能接到这里？这里你看都干巴了。有些长过。你看那个秧又死了，爬墙那个。后边接个大管子，看，在这里的水流到那个里去。都放出来看能不能缓过来。小辣椒，猴哥把管子接过来了，够长了哈。不够长。够长了，哎。不够长，这就行呗，这就行了。你看那头够到韭菜那就行了。这不是躺外的这个。哎，外边躺的水你我有啥心疼的？留了，好了，这回浇韭菜了，这韭菜长上就好了，还有小葱、香菜，这回就吃饱了。这回要平时整那点水浇的也费劲儿，这有啥理由舍不得？这点韭菜吃两顿了，哪天咱烙点韭菜盒子吃，等长起来。